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逼，好久没讲烂片了，今天给大家正经介绍一个不正经的恐怖片，恐怖爱情故事之死亡公路。这片宣传的时候呢，说此片是字符系恐怖悬疑犯罪公路电影，差不多是想包含整个宇宙系的类型了啊，真是心有多大，舞台就有多大。说真的，这片的片头啊，下着这个雨就颇有艺术的氛围。一看这个屏幕啊，你就能看到两种自然天气，也是不容易。左边天干物燥，右边倾盆大雨，中间要是能有段彩虹，我觉得就更好了。人工大棚哪里找？死亡公路它最好，茄子、土豆、大辣椒，美味健康跑不了啊！前面都说这个字符系恐怖悬疑了，是不是？那肯定得给你来个字符，还是校服，看到没？这晚上的主题看来是纯情学生妹初恋之夜呀，手上拿个可能是抗日时期的油灯在那瞎晃悠，然后呢突然就出现了一个男人，就黑屏了。这种正片前的前戏呢，其实和正片基本没啥关系，但是呢他就是为了凑时间非得给你弄一段恶心一下子。而且你看完这个片你就发现哈，他其实全片都是前戏。正片开始后呢，女主大长腿出场，还是那套制服，压马路算啥呀？人家直接压公路，估计一会儿就压埋带了啊！压着压着呢，就出现一小伙开着车，咱就叫他脚很臭吧。他就问这个大长腿去哪儿，老妹儿，我骚你一段吧。然后呢，这妹子就上了车，到了地方呢，人家让他小心点，他说没事儿，我男友就在这边，接了个好姐妹的电话，还跟人家说我要给他来个 surprise。到地方后呢，人家先给他来个 surprise。那标准的配备就是我不听我不听我不听，外加一个大耳雷子。他一走哈，这外边又下起了那个专业大棚雨。而且那个导演哈，对那个拍腿好像有一种近乎于强迫症的执着，人家走路他拍腿这没啥，上楼梯也拍，哭的时候他还是拍腿，配着那哭声啊，感觉就好像他的大腿会流泪，演技不行的腿来弥补。那他那前男友的尴尬的演技，你就是拍腿毛你也掩盖不了啊。这屋说进去了个杀手，你看这俩奸夫淫妇看到杀手时候的表演啊，我只能说你俩能不能尊重一下这杀手，你俩这不是看到杀手，你俩这是看到录取通知书喜极而泣了吧。而我们大长腿在外边都露了这么长时间腿了，也应该有个救世主出现了，拦了半天车，哎呀好巧又是你，脚很臭。但是他这个时候露出了禽兽的本来面目，就找了一个僻静的地方给我们大长腿那啥了。其实这段戏有点太干了，完全可以在之前来一段音乐嘛，是吧？那么这片的内容又丰富了一个类型，可以叫恐怖音乐爱情故事之死亡公路，对不对？反正你这片也没啥逻辑，对白我都帮你想好了。你好，你看这良辰美景，请问你会唱小星星吗？会呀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啊。这个时候脚很臭就很愤怒，不对，谁让你这么唱的，你唱的不对，然后就恼羞成怒，所以才给他那啥了，这不就自然多了吗，是不是？但是不管咋样啊，都是那啥了。那啥完事儿呢，我们大长腿心里不得劲儿啊，就要去自杀，但是被一个小伙和他女友给救了。这片已经烂到哈，我都不想给他俩起外号了，你们就可以想象一下了。出去打水的时候呢，又看到那个脚很臭，他就跑了。等我们再看到这个妹子的时候呢，也不知道这孩子经历了啥，就看到他被困在一个小屋里，旁边还给他配了一个傻子。你们以为这傻子是幕后 boss， 错，我看到最后发现他就是个傻子，跟这剧情一点关系都没有。然后呢，他就把他前男友头很绿给找来了，这小伙也是二话不说就来了，溜了一大圈又回到当初他男友给他惊喜那地方。导演看了一下镜组说，行，时间到了，该拍腿了。他就来了个洗浴戏，出来的时候呢，发现之前那啥他那位脚很臭仁兄也在这屋，他怀疑有问题就跑了，然后呢被人家给抓回来了。他有个闺蜜啥的也来找他，中间还给安排了一下他和这傻子的邂逅。我心想啊，这俩同事也能扯出点啥火花啥的，没想到最后人家就是把家传的打口棒赐给他了。这大姐最后的台词是，我的心我的肝吓我一跳。你们不懂这句琼瑶式的告白，真的合起来说其实就是我的心肝啊你吓我一跳，看到没，还打情骂俏的。后来呢就是逃脱戏了啊，大长腿充分地发挥了他的特长，就是跑。这片呢80分钟可能不到，他能跑30分钟的戏，剩下呢也是拍腿。而且这片里呢仿佛是一个没有警察的世界，从来都不报警，老娘就是跑断腿哈，我也坚决不报警。这世界上就没有啥跑步不能解决的事儿，如果有那就继续跑。这片要是缩短到5分钟，其实可以做一个运动鞋的广告。最后呢头很绿就马上要把他们抓到的时候，突然被之前那个禽兽脚很臭出现把他给撞死了。然后这片就是倒叙，讲一下这事儿的原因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人家大长腿啊给这个头很绿踹了，找了一个富二代的男友。这小伙发现后呢悲痛欲绝，
最可怕的是还被一个妈妈桑级别的给那啥了，这小伙更被吞没。然后呢就找了脚很臭，寻思合作一下。他晚上呢就拿着录取通知书啊，不是菜刀，就给那个奸夫淫妇给砍死了，最后他也被撞死了，全片就结束了，就是这么个事儿啊。好一个恐怖爱情故事之死亡公路啊，其实也是名至实归，恐怖的表演，狗血的爱情，奇葩的故事，注定的死亡和人工大棚公路。